妈妈今天带我们来到大叶高岛屋，要来去地下美食街哦。这里有好多好吃的哦，哇，好多蛋糕，每一个都好想吃哦。我们发现了大木屋，橱窗里的食物看起来都好好吃，就决定吃这间的。这里是用电脑点餐的，我和妹妹都点了儿童蛋包饭。妹妹要先撒点黑芝麻再吃，掉了。妹妹还捡起来吃了，好贪吃。我觉得很好吃，可以就一直吃，一直吃。妈妈点的比较过分，是滑蛋猪排